第一天，一富翁正在遛狗，一个杀手从草丛里窜出来，啪啪两枪把狗打死了。富翁大怒，你杀我的狗干什么？杀手冷笑一声，有人花500万让我取你的狗命。富翁看了一眼杀手，激动地握住他的手说，你的国文老师是谁？我要给他发个红包。第二天，杀手再次从草丛中窜出来，抢走了富翁的阿凤。富豪说，你抢我手机干吗？杀手说，因为又有人出1000万要让我取你的手机。 My God， 这是哪位老师教的发音？富翁激动地握住他手说，你的国文老师到底是谁？我要再给他发个大红包。第三天晚上下起了雨，富豪觉得此乃天意，逃命要紧，拿了一把大伞想悄悄溜出门，谁知刚到后门口，杀手又冒出来了。嘿嘿嘿，我就知道你要走后门，早等住你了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杀手左手夺过伞，右手把抢的手机直接塞进富豪怀里。杀手，我的主人真是神机妙算，就知道你会拿伞出来，他今天都不想跟我说话，直接给我张纸条叫我来拿你的伞。说完，杀手抛下纸条扬长而去。富豪捡起一看，是杀手主人奋笔的狂草，不要手机，要他的命。天哪，伞和命两个字未免差太多了吧。第四天，杀手再次从草丛中窜出来，拿了桶水泼向富翁。富翁说，你泼我水，害我全湿了，要干吗？杀手说，因为有人又出2000万要看到你全尸。结束了吗？不，还有呢。第六天，富翁去庙里拜拜，杀手又冲出来，拿了尊阎王像给富翁看。杀手，有人出4000万要让你献阎王。第七天，富翁到公园散步，杀手又冲出来，在富翁面前铺地毯。杀手，有人出5000万要让你一路好走。